国庆佳节，我们的木工培训班又开始了。本期的学员来自四面八方，其中有深圳、上海远道而来的，也有杭州本地的朋友。学员们从认识各种手动工具开始，深入了解了各种各样不同类型的木工刨，不仅学习了木工刨的安装、调节与使用方法，还接触了种类繁多的木工具和木工凿。大家对这些工具进行了全面的认知学习，并进行实践操作，而且成功制作出了第一个榫卯结构止榫。现在，让我们一同来欣赏学员们的学习成果吧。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